大家还记得防守阴线的支持点吗？这一个它的标准是什么？还记得吗？还记得防守阴线我们应该怎么去看，或者说怎么去用吗？有没有对这一个方法已经彻底忘记的啊？或者说这个想不起来了，还记得吗？好，那不管呢，大家这个对于这个支持点还记不记得？阿哲这里再讲一讲。这个支持点呢，如果你学过 K 线的一个图谱图形，那么对于这两根 K 线你应该是之前有接触过的，就是它首先有一根阳线注意了，阳线的话呢它是一根绿色的 K 线不一定非得是上涨，如果是上涨是最好的好，那么第二天呢是一根阴线，阴线的最高价是比昨天的什么价格？比昨天的最高价低的，也就是说它没有创新高，盘中基本都是下跌的。好，而后它的一个收盘价，阴线的收盘价比阳线的最低价是低的，所以呢，这就叫做这个防守阴线。那么这个阴线，如果你曾经学过九田战法，你知道它有一个另外的称呼防守阴线呢是阿哲平时所去教到的称呼到的那么如果按照传统的一个叫法，它应该叫做什么是不是叫做类似于倾盆大雨阿哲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应该叫做倾盆大雨。好，那么这一个形态正常来讲应该是一个空方的信号，在上涨当中如果出现一根阳线，然后第二天股价没有上涨，而是直接盘中全天都处于下跌，最后收盘还跌破了阳线的最低，这是一种你不管它叫做什么，它就是一种空方呢很强势，空方它的一个力度很强的一种表现，往往呢也就说明多头昨天的上涨或昨天这根阳线它的含义它的意义是不大的，甚至呢是一个反转的现象。我们可以在市场当中去看一下阿哲呢把市场的一个图表打开，那么什么叫做防守阴线？我们来找一找市场当中有没有防守阴线。好，那么来看到这里，请问目前你所看到的这两根 K 线它是不是反手阴线？就是刚才我们讲的那两根 K 线，如果是的话回复一个6，不是的话回复一个7，就这算不算是一个反手阴线？大家思考一下。好，看到目前为止大家的回答基本上都是7不是6那么这里呢至少大家没有被阿哲骗到好，那我们说有一个要求是什么？那有同学看到这收盘价收盘价比昨天阴线最低价低了，那它是防守阴吗？空方下跌很厉害，但它不是它是负阴线，因为它创新高了。好，所以呢我们看到这里它就不是反手阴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要的是这两根 K 线，这两根 K 线好，它呢是一根阳线，以及它呢是一根阴线，阴线的股价高点是没有创新高的，而后收盘价呢比昨天阳线最低价低，所以它是防守阴线。好，那么这两根 K 线是吗？也是一根阳线，也是一根阴线，阴线高点也没创新高，它是吗？它就不是。它为什么不是？因为它的阴线的收盘价没有跌破阳线的最低价，所以它不是。好，那么这两天就是了。好，那么阿哲你为什么现在要教我们这两根阴线怎么看呢？好，因为我们看到这里，现在你所看到的当下最新的行情就是这么两根 K 线，有一根阳线，有一根阴线，是吧？好，那么阳线和阴线，而后阴线的高点没有创新高，阳线的收盘比昨天最低价低，所以它就是一根防守阴线，也是呢在九田战法当中我们所说传统的经典的技术分析当中非常有看空含义的一根 K 线它呢叫做倾盆大雨。好，我们看回这里，那么在刚才所讲到的这两根 K 线之后，股价是不是说明空方反转，或者说这个空方呢是强势的，多方容易被打压，是不是后续股价出现了下跌？没有问题吧？看着呢我们觉得是没有问题的。那包括这两根 K 线也是吧，有一根阴线，高点没创新高，收盘比昨天最低价低了，所以这里呢也是防守阴线。好，这里之后下跌的，这里之后也是下跌的。好，那么现在我们来到这里，然后这里两根 K 线，大家告诉我这两根 K 线它算不算防守阴线？如果是，
如果你觉得这2根 K 线和前面的这2根，以及这2根，以及当前行情的那2根 K 线是一样的，你可以回复一个 yes 啊。如果不一样，你可以回复一个 N 啊，回复个 No， 是否一样？就当前目前这2根 K 线和之前我们所看到一样吗？好的，那么大部分同学回复的都是 Y 啊，都是认为一样的。有同学回复了 N 啊 No。我们看一下，我们说条件啊一不一样？是不是阴线的高点有创新高吗？没创新高。昨天是阳，今天是阴。好，阴线高点没创新高，阴线收盘价比昨天最低价低了。那它是不是我们所说的防守阴线？是吧？是防守阴线吧？好，它是防守阴线。那么前面的2根啊也是啊，都是下跌的，都是下跌的。好，那么这里呢，正常来讲我们也应该是看跌的吧？好，那如果这一天看跌，你会发现你就错过了一个低点。股价呢，后续从这一个16668.57走出了再一次的波段低点，好，所以你会发现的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传统的技术，它好像时灵时不灵的啊，是吧？你说啊，这里面有防守阴线，股价后面是下跌了呀，这里也有啊，股价后面也有下跌了。好，这里又出现了，这后面怎么涨起来了？有同学说，这个有时候有一些意外很正常，是吧？有一些意外很正常，这可能是小概率事件呢。好，但是我们很简单的随便一找，你会发现又找到了一个啊，又找到了，随便我看一下，找一个防守阴线。好，比如说找最近，我们就找往后看。那么像这里来。刚才讲这个地方啊，它可能是一个小概率事件，是一个意外吧。好，那股价呢往后走，你会发现这里好像又有一个，看到这里是吧？啊，在它不久的将来又出现了一个，这里是一根阳线，这里是一根阴线，阴线的高点没创新高，而阴线的收盘价比昨天阳线低了，它又是一个。你会发现它之后有下跌吗？它之后也没下跌，它之后呢也是上涨的。好像这里呢，股价一根阳线一根阴线，阴线的收盘价是比阳线最低价低的，而后它的高点是没创新高的，它又是一根防守阴啊，它又是一根所谓的这个倾盆大雨。好，但是你会发现它有下跌吗？它也没下跌啊。那你看啊，这里一次，这里一次啊，出现了几次啊？出现了5次，啊，就目前我们图表上看到的，出现了5次看空的信号，但是5次看空的信号里面呢，有3次它都没有下跌，它还上涨了，甚至是大涨了。那请问，那它这还算是小概率事件吗？它就不是小概率事件了吧？好，那你再看到这里又有了啊，又有了，这里又来了啊，它的最高价没有创新高，它的收盘价又打破了昨天阳线的最低价。那是不是它又是一根我们所说的防守阴啊？我们所说的倾盆大雨，但价格走势后面还是上涨的呀，这是怎么回事啊？从这里开始啊，股价走了6次啊，6次里面有4次本来看空的，最后4次都是上涨的啊。请问，当一个技巧出现了6次交易的信号，其中有4次都是失败的，甚至会有大亏损，那你觉得这个方法它有没有问题？如果你觉得有点问题，好像是有点不对啊。如果你觉得有问题了，回复一个8啊，有点问题啊，好像有点问题。如果你觉得这是正常的小概率事件啊，这是一个方法可以容许的一个失误，那你可以回复个9啊，你觉得这是被允许的，你思考一下。首先我们先肯定一下，它确实是一个传统技术分析当中看空的信号，没问题吧？那么既然它是一个看空的信号，它就类似于我们所见到的什么阳包阴啊，阴包阳啊，是吧？类似于这种传统的信号，属于很多投资者都知道的啊，它出现之后大概率是要看空的，是很大的风险的。但你会发现，就这种信号，在美股这一轮行情当中出现了6次，但是有4次都是上涨的，剩下的2次是下跌的，但跌的也不多啊。所以呢，如果我们简单的去学习传统技术，你会发现
为什么很多的同学现在在接触技术分析的时候，比如说他自学，他可能买了一本蜡烛图技术他自学，然后他学着学着就发现不对劲了怎么我越学越亏之前呢可能我靠运气还能赚钱，最后我发现我学了之后反而越学越亏那个是看空的信号，好，我知道了，之前我不知道，现在我知道了，好，现在我做空那个呢是看多信号，我学了之后我懂了，我发现我懂了好多，好，我去做多。所以很多同学为什么觉得技术分析开始变得没有效果，以及它没用了，很多时候就是因为时代在发展，而你学的技术呢可能还是很久以前的技术，而很久以前的技术呢它比较经典，但是它不是说还在延续它的有效性，不是说它没用了，而是你可能需要有一些改变这就是为什么呢阿哲把这一个传统意义上所称为倾盆大雨的组合叫做防守阴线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做了一些更新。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那我怎么去处理就阿哲这有时候他是看跌的，有时候呢他这个又不是下跌的，那我怎么分清楚它何时会上涨，何时会下跌？好，那么这里呢我们看一下刚才的这个图表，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图谱刚才所讲到的是不是基础的条件大家会了吧？基础的条件一根阳一根阴阴线高点没创新高，阴线收盘跌破阳线最低，是吧？这是最基础的一个识别。好，那么现在我们再看一下这一根阴线的最高价，阿哲画了一条线叫做入场线、止损线、反转线。好，那么这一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阿哲认为如果出现了股价的这两根 K 线，我们称为防守阴线，它其实呢确实是一个空方强势的信号，但是如果是在上涨行情中出现，你要去小心，它有可能是骗线的行为。如果股价是一种骗线，空方看似强势，但其实可能是多头在主导，可能是有人在砸盘而形成的这种大幅当天的强势的下跌，那么就有可能会产生我们刚才所说的出现了6次看空的信号，但其中呢有4次都是假的，如果这个方法是有效的，那么它不应该出现这种失败的这种几率太高了，那么就说明本来这个方法可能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被有些人去用来骗线了，所以就导致它的失败率变得很高，很不正常。好，那么我们就认为，如果这一天市场当中真的是后续要走下跌，那么这根阴线的高点是很难被突破的而如果这根阴线的高点能被后续收盘突破，最好是能够有效的去突破，那我们认为这个位置的反手阴线就是一种砸盘行为，而不是一种空方的真实的信号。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所讲到的这几根 K 线，比如说这2根是吧？防守阴线防守阴线的产生，防守阴线的出现，我们是把它的高点，把它的最高价格作为一个观察对象，而后你会发现这一天之后价格上涨，但是不能够去突破，所以这里就是要小心，你不能说这个防守阴之后止跌了上涨了，它会不会出现的是一个骗线呢？我们不能够在这之下去回答，我们只能说在这之下呢它是反弹，而只有站上之后才能够确定这里前面有很大的概率它是一个砸盘。好，所以目前你看到这种情况的时候，你要知道这里呢是不行的因为它没有突破。好，那么又出现了这2根 K 线防守阴线，把高点作为防守，后续价格反弹是反弹了，但是价格是什么呀？它没有出现突破，所以也是不行没有出现也不行阿哲主要看的是美股好，那么你看到这里出现了2个 K 线，一根阳线一根阴线它是防守 K 线，那股价的阴线的高点画一根横线，那么价格出现之后是不是快速的短期就突破了？这一根突破有没有效？还是比较有效的吧，它的实体是一根大阳线，而后差不多大部分的实体都突破了左边这根阴线的高点，都站上去了，所以它是一个有效的。
是不是跟前面的就不太一样？前面的防守阴线为什么后续下跌？就因为它表现不出多方的力度。好，那么这2次的反弹都不能够突破反手阴的高点，而这一次呢，你说阿哲会不会说后面的阴线好突破，前面的阴线不好突破啊？但你会发现的是，这一根小阴线，当市场力度不够的时候，小阴线都突破不了；当市场力度够的时候，大阴线也能够快速的突破。所以你看这一根也是大阴线，这一根阴线的实体不比它小吧？但你会发现它2天突破不了，它3天直接突破啊！所以我们就知道了市场当中怎么去观察这个防守阴线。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好，那么这根 K 线它也是防守阴吧？高点画出来，它有没有被突破？走到这里是没有被突破的。只要股价出现防守阴之后没有突破，那么越靠近这根阴线的高点越容易有风险。好，那么这一天是不是还是一个三阳顶？是不是还是一个三阳小顶？好，所以这个风险呢后续释放了一下，而释放的风险又出现了一个再一次的防守阴线，又是一根阳线，又是一根阴线，阴线的收盘比阳线最低价低。好，又来了一根。好，那么这一天为什么不一样呢？这一天为什么后续走势上涨又是上涨？因为第2天就有一根阳线，收盘价把它突破，越快突破，越快有效的突破，这说明这一天砸盘的概率会越大，所以这一天之后股价是上涨的。这一天之后股价走出了上涨。好，目前对于防守阴线应该清楚了吧？那么现在我们看到目前，看到当前，阿珍呢把头像遮起来。大家告诉阿哲一个问题，就是目前的图表当中有一个疑问，从前面的低点18598.87啊，从这个低点走到当下这一天的下跌，请问出现了几次的防守阴？能不能找到？如果你觉得有1次，你可以回复一个1；有2次可以回复一个2。如果1次都没有，回复0啊，有多少次回复个数字几，来大家找一找啊，这个来找茬来找一找。我们说防守阴线就是来这一个图表当中所出现的2根 K 线有没有在目前纳斯达克指数日线图上出现？有的话出现过几次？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要有1根阳线和1根阴线，而且阴线不创阳新高，阴线收盘比阳最低要低。好，那么很明显的是，这里有1次吧，阴线没创新高，而后呢，阴线的收盘跌破了阳线的最低价，这里肯定就是1次了嘛。好，那么股价前面有吗？前面很明显没有1根阴线是比阳线最低价低的吧？那这些就肯定都不是了。那往后走，往后走，那你要知道了。像股价的走势，这一波上涨可是连续创新高，一直在创新高。好，只要一直在创新高就没有。那像这一天没有创新高了，收盘有比昨天最低价低吗？也没有，所以这一轮走势都没有。好，那么这一个位置就是防守阴线。好，那么现在股价走到这里，是不是又出现了这样的2根 K 线呀？有1根阴线，有1根阳线。阴线的最高没有创阳线的最高。阴线的收盘比阳线的最低要低，所以这里是本次的第2次出现。那么我们就看到这里，好，这一天为什么股价是一个空方的信号，下跌强势的信号？它为什么后续是上涨，而且是快速上涨？我们刚才是不是讲过一个点？如果价格在防守阴之后越快越有效的去突破防守阴线的高点，就意味着它是砸盘的概率是非常大的，大家注意，它的砸盘的概率是非常大的啊。而当时呢，好像是感恩节是吧？这一天阿哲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他开盘也只开了半天。好，那么这半天的开盘，最后收盘是一根实体阳线，而且站上了。我们当时就告诉大家了，不管它开盘是半天是1天，只要突破了就是突破了。好，所以这一天开始我们看多的啊，阿哲讲得很明确，当时我们就说了，这一天从技术面上来看，它就是看多的。啊，我们在忽略了任何的地方，它就是看多的。有同学说这个阴线高
10日新的高点那里为什么不算？10日新的高点这一天吗？这一天为什么不算？这一天没有啊，这不是算不算的问题，是没有啊。这一天不是创新高了吗？这一天不是创新高了吗？啊，是啊，创新高了啊，创新高了。好，所以就只有2次。好，那么这一天突破了，所以它是个看涨点。那么走到这里，下问题就来了哈啊，有一些就是评论吧啊，有讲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阿哲你天天讲之前的图谱，那么你讲之前的我也会是吧？好，现在我就讲一下现在的啊，讲一下现在的。好，那么现在出现了，那之前呢啊，我们也不是说一直讲过去的，阿哲之前出现过都讲过是吧？如果你是老同学，应该知道阿哲呢不是那种走过之后告诉你是吧？而是经常呢会根据当前行情所出现的一个价格表现来告诉你最新的。阿哲最早讲防守阴线的时候是在哪里讲的呢？没有记错的话是在这一天讲的，就是在这里开始阿哲有去教这个防守阴线。防守阴线的这个方式呢，之前都没有分享过啊，因为之前呢也算是在研究吧，或者说呢没有完全的去进行一个测试后，阿哲呢是不会轻易去分享的。好，那么在这一天开始，后续的每一次的防守阴线，阿哲只要看到它出现，都会在直播间去讲，或者说要么是公开直播，要么是内部直播，要么是行情视频，都会给他去讲到防守阴线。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在图表当中所出现的每一个阴线头顶上的笑脸，它就是防守阴线。好，从这一天开始，阿哲去讲到这个知识点。那么之前准不准，我们先不说啊。就从这一天开始，如果你学会了，并且坚持用的话，那你看一下它的效果如何。好，那么这一天出现了，股价没有突破新高，就先不要做多。好，这一天出现了突破新高了，那至少这一个单边上涨是吧？日内的短线单边上涨是没有问题的。好，那么像这个位置突破了，是不是也涨了几天？只是逃顶的位置你要用复线啊，就是逃顶的位置呢，你要懂复线才行，懂复线才行。好，如果是个股当中的话呢，就最好看一下趋势啊，因为阿哲在讲指数的时候，为什么没有讲一下趋势啊？为什么说你直接拿来用就行？因为现在美股就是一个指数，它就是走牛嘛，你不管它这个趋势怎么样，它目前就是走牛，所以指数你直接用就行了。但个股不一样，个股有一些它并不是走牛啊，像有些同学问到的一些个股啊，比如说 AMD 那些，是吧？这些就跟指数是不同趋势的啦，人家都走空了。还有之前的 SMCI， 那么如果你手中持有的是这些股票，那它肯定就不准，是吧？你说阿哲，你的方法我拿到我的股票上看，怎么用怎么不准啊？用一次跌一次，用一次跌一次。那你看一下你手中的股票和指数的走势差不多嘛？啊，你的股票是哪种股票？是一直走下跌的股票啊？如果是一只股票一直长期的下跌，那你任何方法用在这上面应该都是不准的啊。这一点大家要注意，趋势先在前，而后交易点在后。好，那我们看一下，这里是不是也是防守阴线吧？啊，股价是不是也突破了？你看一下这里，这是当时大选前，是吧？大选公布的那一天是这一天。啊，这一天公布的结果，市场出现了大幅上涨，而后在此之前呢，你会发现技术面反而提前了。这里是防守阴线，阴线的高点创了昨天阳线的高点，是吧？阴线收盘跌破了昨天阳线最低，这里你要去看一下，它是略微跌破，但是也跌破了。好，那么从这一天开始收盘突破，是不是股价后面走出了一个比较强势的上涨？哎，你会发现从这一天阿哲开始分享的。你不管之前它表现怎么样吧，至少从这一天开始，你去用，是不是基本上都不差呀？啊，除了这一次对于要求高一点，这一次你必须要用负阴线啊，这一天你必须要用负阴线才卖得掉，不用负阴线的话就会被套住。但之前的每一次只要突破，是不是都会给到比较不错的交易机会？基本都会有比较不错的交易机会啊。这一次要用负阴线卖。啊，这一次呢用三阳小顶卖，这一次呢是三阳小顶卖。好，那么看到这里，这里又出现了，这里又出现之后，股价是不是又突破了？好，又突破你就又看涨啊。你说我涨起来了啊，用什么卖都可以啊。是的，阿哲主要是看 K 线
虽然说指标也行，但是指标呢用的不多。好，主要呢是价格和这个时空。好，来，我们再看到这里，那股价的走势运动走势的运动，那是不是股价走势运动到这里又出现了？那之前每一次突破都是机会，那到了这里，你也应该知道接下来怎么看。大家告诉我，接下来首先第一个接下来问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出现了这一个笑脸之后，它代表的是空方强还是多方强？如果觉得是多强，回复多；觉得是空强，回复空。就是出现了这一根阴线之后，说明市场目前的强势方是谁？是空还是多？大家先回答阿哲第一个问题。我们先捋一捋，是不是都是空啊？为什么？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看空的信号嘛。那你说阿哲，你这每一次出现都是上涨的，你这怎么能说它是空呢？是每次出现都是上涨的呀，每次出现都是上涨的，为什么它是空啊？好，你不能因为它每次出现大概率为骗线，你就说它不是空方信号。价格的表现就是它的这一天收盘价比昨天最低价低，而按照分型来说，它是一个强势的顶分型，所以它肯定是一个空方占优，它绝对是一个空方很强势的信号。所以如果你是短线，之前阿哲说过反弹时刻，是吧？从这一天开始说反弹时刻这个方法呢，之前阿哲怎么教的，现在就怎么用你说阿哲这个之前你教的这一天突破是机会，突破是机会，那会不会走到这里，阿哲你说这个突破就不是机会了呢？不会的，只要阿哲之前讲过突破是买点，突破是买点，那目前突破就是买点。好，但是呢，我们还是要明白一点，就是它这个信号本身就是一个传统的倾盆大雨，就本身它就是一个空方的信号。那它呢，必然而然，它代表就是一个表面上空头力量很强势。但我们虽然说它有骗线的可能，但是假如这一次不是骗线呢，那不就完蛋了吗？所以呢，我们不能说阿哲之前每一次反手阴线产生都是一个买点，都是有上涨的。那这一次呢，我就提前一点，是吧？我提前预判了机构的预判机构这肯定跟之前一样，又是砸盘又下午。那我这次呢，不等它突破了，我直接下跌买进，可不可以？大家觉得可不可以？觉得可以的回复一个8，觉得不行的回复个9，能不能够这么去操作阿哲，你这个防守阴线之前每一次都是砸盘，那我看穿了这个机构了看穿了市场大资金的手法。好，那之后每次出现我就买，直接买，可以吗？是不行这就是一个问题所在了。就有时候下跌吧，你说阿哲，按照我对美股的了解，这个下跌它绝对是假的。那请问这一天下跌时，你真的敢买进吗？你去赌一下。那如果有一次你赌错了，那你之前赚的钱不都赔完了吗？特别有些同学是加杠杆的，是吧？买一些期权的之前赚的好好的，那么一根阴线，你但凡赌错一根，你赚钱你可以赚几十倍，是吧？你说阿哲，我今年我翻了几倍？我翻了100倍。好，不管你翻了几倍吧，你一根阴线下来，你可能当时是重仓的，那你不管当时赚了多少倍吧，亏个50%，你今年一半就没了。如果亏个80%，那是不是你可能赚的钱都赔掉了？好，你本金可能都得要亏是吧？我们赚钱可以赚很多，你可以赚100%，你可以赚1000%，你都没有问题。但是你亏的话呢，你只能亏100%你亏完了就没了所以赚钱呢是无上限的，但是亏钱呢，你亏100%就没了。好，所以现在我们肯定不能去赌，不能赌它这一天的下跌是假的，我们只能说呢如果市场的美股走势这里呢没有问题，它是一个低点，那么这个地方大概率是个砸盘，但是我们就要确认一下，确认一下的手法是突破，认为这里没有问题，依旧上涨，依旧往创新高去走依旧呢看前高，依旧能够创新高，没有问题，是吧？好，但如果它不能够突破呢，我们就依旧要认为走一步看一步，它真的是风险。我们看一下过往的这个防守阴线来看一下，防守阴线呢是一种空方很强劲的表现，所以呢它会有一种情况，
就是当天的 K 线，因为它基本没有创昨天新高，它没有创新高，而后它收盘还创了昨天最低，所以它是一个空方很强势的表现，它是一种空方的宣泄。然后大家注意了，一般这种空方宣泄之后会有一个动作，就是反弹。就正常来讲，10个反手阴产生，只要市场不是很悲观的情况下，就真的不是在很大的熊市当中啊，正常反手阴之后啊，空方极度的宣泄之后，它一般会有反弹产生，或大或小的问题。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行情，阿哲把这个人挡住把人遮了。好，目前这个图表是哪里呢？是23年5月18号，是吧？防守阴线这一个方法我们说这个牛市当中你去用很轻松。那么像这一个呢，是这个上涨下跌整体震荡，大部分情况下还是下跌的。你来看一下，左边呢是23年的5月，右边呢是23年的10月半年的交易日，23年半年左右的时间。你看一下每一次的防守阴线吧，这个位置是不是防守阴线？股价突破之后是不是看涨的？好，防守阴之后，价格是不是很快会有反弹你会发现空方宣泄之后，一般很容易会有反弹，特别是第二天如果有一些变盘信号，10日星低开高走阳线，止跌阳线它很容易有反弹，因为空方宣泄之后，短期它很难补给，很难跟得上，持续的去做空，特别是在上涨当中。好，那么这里又是一个防守阴吧。好，第二天立马反弹，是吧？后面2天是不是都收阳线？它隔天立马反弹，但是它没有突破所以呢，它只是反弹，但是它确实立马反弹好，那股价的后续突破了，回踩了，是不是价格启动呀？在这之下都是反弹，但你会发现它是不是会反弹？就反手阴之后，如果市场多方确实 OK 的话，它基本上会反弹反弹力度而已。好，像这一天出现反手阴吧，高点要被突破。当然，这个防守阴呢不太标准，它是一根阳线它这个非常宽松了非常宽松了它是一根阳线来着。好，来，它的高点是不是突破了呀？后续是不是股价也是上涨的它不是很标准，但也行吧是吧？好，你不看这个，看前面也行，一样的。好，那么股价这里又是防守阴线又是不标准的，不看先。好，防守阴线是吧？出现了，是一根阴线嘛，标准的防守阴线。好，后续是不是会反弹？第二天止跌阳，而后冲高，是不是反弹了？我们从防守阴线看到现在，每一次防守阴线不管突不突破吧，都有反弹所以呢，防守阴之后反弹概率是很大的。好，但是它没突破，所以它只是反弹，是吧？好，下跌当中又下跌了。好，防守阴之后是不是有反弹防守阴之后第二天是不是还是冲高了，但是没有突破没突破。好，这一天也是防守阴防守阴之后是不是止跌阳又反弹了？这里又是防守阴又反弹了，但是反弹之后前面这里是没有突破的，没有买点。好，这里突破了，可以买进，可以买进。你用阿哲买了就亏了，没事，买了跌回来止损，跌回来止损。忘了吗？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模型，防守阴的高点是不是关键线它可以进场线，它也是止损线，它是反转。好，你说突破有时候是假突破，你说阿哲我看一眼，这一天有长上影有长下影，实体比较短，这一天突破之后我不认为有效，我等一等。如果你当时可以以此作为判断，那你呢很大的进步如果说阿哲我是新手，我就照着你做，我突破买，跌破我离场，有问题吗？也没问题这一天跌破后面是不是大跌你躲过了，你亏一点点你去试错嘛。好，那么这一天又是防守阴线了，是不是第二天还是有反弹2天的止跌，但是它没突破所以还是反弹所以没有买点。好，这一天又是防守阴线吧，又来了。第二天长下影线是不是反弹了？反弹是不是突破了呀？好，这一天突破了，好，又是防守阴线。你说它跌破了跌破你止损。好，又来反手阴线，是不是又反弹，又突破？这一波能够抓住了吧？那你说这一波股价给你的利润，能不能够抵消这一次的亏损？这一次的亏损是不是可以？没有问题吧？好，那么另外一个问题了，那股价走到这里能不能够卖得出去？
你有什么方法能够卖得出去？回答一下阿哲。如果前面的防守阴线买了赚钱了，后面用什么方法能够卖在高点，能够止盈？阿哲教过哪个方法能够让你卖在这个地方，或卖在这附近都行。我们是不是说熊市很难赚钱？熊市很难赚钱吧？这股价下跌反弹下跌反弹，这不就是一个牛市当中小小的熊市吗？好，那么你用一些方法就要能够让你抓到这几根阳线，你觉得你是不是应该学一学？而且抓到之后还能够让你卖出去，你觉得有多少个人？不能说没有人办到吧，但是有多少散户能够做得到？是不是很少？你说我通过消息面，通过基本面，我去卖到这个高点有可能吗？没有可能。我买到这个低点有可能呢？也没有可能。所以技术面呢有技术面的好啊，消息面、基本面有他们各自擅长的地方。如果你说要比这个细节，比这个准确度，那么技术面呢会可以说是完爆这一个基本面和这一个消息面啊，因为技术面它本身就是一个很精细的活。好，我们看到这里有什么方法在前面买进之后能够卖出啊？很多同学回复三阳小顶，没错啊，没错。好，这是不是连续的上涨？实体在一直的变小，实体一直在变小吧，是吧？实体一直在变小，那这不是上涨动能在衰竭啊？我们说三阳小顶用在什么行情？弱势震荡，这是不是一个弱势震荡的行情？是吧？三阳小顶可以告诉你可以卖在高点。好，还有一个更快的、更直接的，这是不是一个负阴线啊？高点创新高了，收盘把阳线的实体都吃掉了，这是不是一个负阴线啊？也是我们传统技术当中所谓的乌云盖顶，是吧？也是个负阴线嘛。所以不管是三阳小顶还是负阴线，都告诉你这里是风险。那是不是有一次低点的机会，有一个高点的卖出？这一笔交易不完整嘛？短线这样一做，是不是很舒服？好，那股价后面下跌，这里又是一个笑脸，又是一个防守阴，第二天都没止跌，它连反弹都没反弹，你就要知道了，这个风险可能不小啊。当防守阴之后，第二天居然没有反弹，那就麻烦了。我们说防守阴之后为什么会反弹啊？为什么反手阴周会反弹？反手阴周为什么会反弹？就因为空方的力量不持续，空方的力度不够，所以它会反弹。那假如说有那么一根防守阴之后，股价继续下跌呢，那就很麻烦，因为说明空方的力量它还在持续，所以这个地方的下跌呢，后续是一个快速的下跌啊。好，那么又来了，这里又是一个防守阴线啊，高点又没能突破啊，高点又没能突破，那也就是说这里是没有买点的，没有买点的话，股价后面在这里出现了突破，但是太久了，太久远了是吧？太久远了啊！但是股价你会发现突破之后是不是还是有出现了一些变化啊？当它突破之后还是有一些变化。它这里呢，空方很强势，又下跌了。好，下跌之后出现了晕线，不太标准的晕线啊。然后等了一周时间，1、2、3、4、5是吧？5天，我们一般说3到5天，5天是一个相对极限了。短线强势的话，一般很少会超过这个时间去突破的。如果你发现一个防守阴之后啊，这隔了1个月都没突破，那再突破呢就不用管它了。啊，正常来讲，3天内突破是最好的。立马突破是最好的啊，3天呢还行，5天呢相对来说已经临界了啊，它还好这一天刚好突破，好，是不是突破之后股价开始变得不一样了啊？当然底下的那个运线呢可能会更快一点。好，我们再往后看，啊，还有其他防守阴线吗？有吗？啊，这一天啊不太标准，是一根阳线啊，勉强也算吧。啊，好就没有了，就比较少了。防守阴线有些行情不多啊。是吧？像这个地方也是防守阴线，是不是压力啊？啊，股价下跌当中出现了，第二天还在下跌，而后暴跌，后续股价反弹时不能突破就是反弹嘛，只要在它之下都是反弹嘛，是吧？反弹的话，一旦碰到就小心了，突破之后你会知道市场不一样，是吧？而后这个防守阴线突破，这个防守阴线突破，是不是都是行情？都是行情。防守阴线在强势的市场当中一出现就容易反弹，一出现就容易反弹。好，那么目前防守阴线有了，
那么这里告诉我们，如果多方强势，下周要干嘛？多方强势的话，下周周一应该干嘛？大家想想，如果目前的市场多方还是强势的话，下周周一应该是要出现什么动作？出现什么？直接反包了，那就太强了。所以我们就说了，如果多头还是 OK 的多头如果还是强势的，目前的美股依旧是多头的市场，短线还是多头的话，那么下周周一就应该会有变化。什么变化？会有小 K 线最基础的，它至少也应该是小 K 线，也就是说止跌嘛，实体变短嘛，它哪怕下跌也应该是一根小阴线我不管它跌的多不多你说会不会跳空低开不管，它哪怕跳空低开也是一样的，它最好是一根小 K 线或10日星，只要出现了，就意味着反弹将要开始，是吧？那如果说多方极强呢？那极强的话就是一根仿包阳线咯，是吧？跟前面这里一样，如果多头极强，那么就是应该仿包阳线，那么又是一轮上涨行情。我们之前说过如果是强势的上涨，一旦是出现了防守阴之后立马反包的话，那么正常它是会有比较强势的短线行情的不管是前面这一次阿哲讲过，之前这一次阿哲也是这么去说的，是吧？这一次出现的时候，阿哲有讲到防守阴线之后最强势的买点是什么？最强势的买点就是直接反包，一般出现防守阴之后直接反包就是最强势的买点，就是它基本上可以说这一根防守阴就是砸盘，大概率我们说它就是一个砸盘不能说100%但是基本上可以说它是砸盘。那为什么要砸盘？一般砸盘发生在哪里？一般砸盘发生在拉升之前，砸盘发生在行情启动前。那包括这里呢，是不是也是阿哲不止在这一天说过，这一天也说过吧，大选前出现了这个动作出现了防守阴线之后，第二天直接反包，是不是能够确定前面是砸盘？好，那么他这种动作就说明前面是砸盘，而后容易有拉升，或容易呢短线有单边，就是一旦防守阴之后，强势的行情出现防守阴之后呢，直接是反包的，就说明它容易有拉升，短线容易有行情，是吧？那包括这里呢，是不是又来了呀？又出现了。好，这一个位置是感恩节的时候，感恩节前出现了这根 K 线，而后感恩节出现了反包，我们是不是说价格走势容易有单边？那你会发现多方强势出现之后，它就是容易出现单边单边是吧？单边走势。那现在也是一样的，如果它周一真的反包了，那我们认为它是不是还是有很大可能走单边，是吧？大阴线算弱吧，是大阴线算弱，就是如果又出现一根阴线如果又出现一根阴线，这根阴线其实也不用大阴线吧，类似这一根类似它类似它，如果这里再出现一根 K 线，类似它就算弱了就算弱了后面哪怕有反弹呢，基本也小心一点所以最好下周最差出现一根10日星，或者说出现一根小阴线好的话呢，出现一根假阳线也行就是比较弱势的情况有3种，就相对弱势但是还能看多的有3种第一个就是10日星第二个就是这个小阴线，就小阴 K 小阴 K 就比较小的，很小的，类似什么呀？类似这种，就这种这种小阴 K 类似这种这种小阴 K 好也可以。好，那么第3呢就是假阳线，假阳线也可以算是一种弱势止跌，但是呢后续依旧可以看多的这3种呢是比较 OK 的出现之后说明多头还行，只是没有说那么强势而已但也说明了空方一般般，空方不是说那么如我们所这个害怕的那种强势这3种是 OK 的。最强势的就是反包了其他情况下都属于还不错的，就直接是止跌阳线那种都还行。但是在它高点之下呢都是反弹大家注意高点之下都是反弹
啊，这是目前呢我们通过防守阴线，就当它通过 K 线，没有不强不弱的，我们说了最强的，也说了最弱的，那么在中间的就是不强不弱的哈。好，对于这个指数应该明白了吧？如果对于第一部分我们所讲的这个防守阴线怎么去看的话，你只要听懂了，对于接下来下周的指数怎么看，操作的方向至少不会错太多啊，能明白吗？能明白的回复3个9啊，回复3个9，能明白吗？就目前的指数，就纳指，目前纳指怎么看？清楚了吗？之前我们每一次出现都是这么去看的，那现在呢也是一样的。之前这里出现时也是这么去看的，是吧？也是这么去看的。那现在呢也还是这么去看啊，就是一个有效的技术呢，它肯定不能乱变吧？你说啊，你之前这么看，你之后呢你不这么看，那你的方法啊变得太快了吧？哈，那学也学不会是吧？所以阿哲一般讲的方法呢都不会说有很大的改变。好，那么接下来呢，阿哲要讲一个事情，就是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或者说你是之前就订阅阿哲了，但是没有看过的，那么这里呢，阿哲要提醒一下各位，就是阿哲的一个视频和直播，特别是公开的内容，不是完全能够跟得上市场。不是说阿哲你为什么不能每天都直播，每天都更新啊？因为阿哲呢有一些内部的学员需要去教学去指导，所以时间呢是有限的啊。阿哲呢是基本上要安排好时间，有哪些时候是可以讲公开课，可以更新视频。基本上一更新视频呢，可能阿哲大半天就没了啊，一开直播呢一个早上就没了。所以呢，公开的内容会不太及时，或者说它可能会交错的出现啊，你不一定每天都能够听得到阿哲的消息。但是像盘前解析，基本就是比较简单的，阿哲就编辑文字发出去就行了啊。所以如果你是订阅观众，那么阿哲建议呢，你可以去找一下助教老师啊。那么每天盘前啊，只要你是新订阅的同学，你至少可以接收到半个月啊，甚至呢，如果你是认真学习的，确实是标兵啊，我们说的这个榜样的学员，很认真的，那么甚至你之后可以申请延长时间都是 OK 的。好，那么这里大家注意了，纳指跌破了不是风险嘛？等一下我们再说一下这一次的风险怎么识别的啊。